大家好呀，我是丽姐，欢迎来到我的婚介所。今天又来给大家讲相亲故事啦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订阅。要是觉得故事精彩，别忘了给丽姐打赏，请我喝茶哟。今天这个故事真的是让我印象深刻，说起来又好气又好笑，还挺让人感慨的。故事的主角是个25岁的广州姑娘，咱就叫她小美吧。这小美呀，长得那叫一个清秀可爱，性格也不算难相处，可就是在婚恋方面的要求实在是高的离谱，简直就像等着天上掉馅饼一样。结果呢，把相亲对象气得够呛，也把自己的相亲路给堵得死死的。小美来我这儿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她有点无奈，又有点着急。她跟我说，她妈妈一天到晚在她耳边念叨，说她都25了，再不找对象，马上就要变成剩女了。社会上的人都看不起大龄女性。这唠叨听得小美头都大了，可她心里也明白，这是父母对她的爱和担心。没办法，为了让妈妈安心，也为了自己的终身大事，她就找到我这儿来了，希望能遇到那个对的人。可这小美一张嘴，我就知道这事儿不好办。她跟我说，她要找的男生那条件可苛刻了，首先得长得帅，这颜值得高，毕竟谁都喜欢看好看的嘛。这倒也能理解。身高呢，必须得有180以上。她说她就喜欢高高大大的男生，有安全感。这还不算完，年薪得过100万，最好是有房有车，而且家庭条件的好。这也就罢了，她还特别强调要找个能把她带到台湾去，过上她一直向往的高端生活的男人。小美跟我说，她特别向往台湾的生活，觉得台湾特别自在。她说走在台湾的街头，随便逛逛都能感受到一股轻松愉快的氛围，街边到处都是精致的咖啡馆，那种生活就是她想象中的小小的幸福。她特别希望能在台湾结婚生子，过上那种梦幻般的生活。我听完她这要求，心里就一阵苦笑。虽说25岁还算年轻，可她这标准真不是一般的高啊，好多男生一听都得望而却步。但咱既然收了人家的委托，就得尽力帮忙不是？于是我就开始在我的资源里扒拉，给他找合适的相亲对象。还真让我找到了一个，是个在台湾工作的男生，叫小陈。小陈是我认识的一个朋友推荐的，我对他的情况也了解一些。他工作稳定，收入也不错，长得也挺帅的，1.8米的个子，符合小美的身高要求，而且他也正想找个合适的女朋友。我觉得这俩人没准能成，我就安排小美和小陈见面了。见面那天，小美精心打扮了一番，看得出来她挺重视这次相亲的。小陈呢也很有礼貌，穿着得体，一看就是个挺靠谱的小伙子。俩人一见面互相打了招呼，我在旁边看着，小美明显对小陈有好感，眼睛里都透着光呢。一开始他们聊得还挺开心，气氛也挺不错，我心里就想着，嘿，这次相亲说不定有戏。可谁能想到这气氛好景不长啊。聊了一会儿，小美就开始问小陈，你有没有房子呀？你每个月收入多少啊？你打算什么时候再买房呢？你能负担得起台湾的生活不？我在旁边一听，心里就暗叫不好。再看小陈，明显愣住了，估计他怎么也没想到，这么一场简单的见面，居然变成了对他经济状况的盘问。小陈愣了一下之后，勉强笑了笑，回答说，我是有自己的房子，收入也还过得去，能维持生活。不过我虽然在台湾工作，生活相对轻松一些，但也不至于像你想象的那样，什么都不做就能过得很舒适。台湾的生活也是需要努力打拼的。小美一听，脸上顿时就露出不满的表情，说，那你这样可不行呀，我想找的是能在台湾生活的很体面的人，最好有车有房，能带我过上我一直向往的那种生活。我想象中的台湾生活就是自由自在的，每天可以去咖啡馆喝下午茶，有空就去旅游，做自己喜欢的事儿。这话说的可太直接了，我在旁边都觉得有点不妥。小陈脸上的笑容一下子就消失了，他压抑着情绪问小美，那你觉得你需要的到底是什么样的生活呢？你是不是觉得所有的台湾生活都像你想象中的那么简单轻松？你对台湾的真实生活了解多少呢？
小美根本没意识到自己的话有点过分，还满脸期待地说：“当然啦，我想要的就是那种自由自在的生活呀。我觉得台湾的生活比广州好太多了，而且我听说台湾的男人都很细心。我就希望能遇到一个可以和我一起过上这种生活的人。”小陈忍不住冷笑了一下，然后认真地说：“听你这么说，我真的很怀疑你是不是真的了解台湾的真实生活。我们这里的男生也有压力，生活也很现实，很多事情都不是像你想的那样轻松。就拿买房子来说吧，很多人都得考虑好多年，省吃俭用才能买得起一套房。而且台湾的生活虽然有它好的一面，但并不是每个人都能过上你想要的那种理想生活。你想要的那种生活，光靠一个人努力根本不够。”小美一听，脸色马上就变了，明显不开心了，嘴巴也撅了起来，说：“那你觉得你能给我什么样的生活呢？你不过就是一个普通的上班族，哪里有我想要的那种生活条件？”这时候气氛一下子就冷了下来，尴尬的我脚趾都能抠出31听了。我看着小陈，能看到他眼里的不满，我自己心里也有点不高兴了。小陈虽然没说得太直接，但已经很明确地告诉小美了，不是每个人都能轻松拥有他幻想中的生活。我赶紧出来打圆场，对小美说：“小美呀，你要明白，每个人的条件和生活背景都不一样，不可能每个人都能完全符合你的要求。咱们找对象得更脚踏实地一点，多了解现实情况，这样才能真正找到适合自己的另一半呀。”可小美根本听不进去，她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甚至有点气恼地说：“我就是要找一个能给我理想生活的男人，不能满足这一点，我干嘛还跟他继续聊下去？”我当时真的是有点气愤了，心想着：“姑娘啊，你这哪是找对象啊，简直就是在找个超级英雄，能满足你所有不切实际的幻想。就他这样的相亲要求，高的实在太离谱了，甚至可以说有点狭隘。”最后呢，小陈也很直率，他直接跟小美说，他觉得自己不适合做他的理想型，两个人不合适。说完，小陈就礼貌地告辞了。小美呢，气得脸都红了，愤愤不平地离开了这次相亲。看着小美的背影，我心里既有点同情她，又有点为她捏把汗。她这种心态和要求，在婚恋市场上真的是越来越难找到合适的对象了。说不定那个真正适合她的人，就因为她这些不切实际的要求，被她错过了。其实啊，通过小美这个事儿，我就想跟大家说，咱们在相亲的时候，真不能光看对方的外在条件，什么长得帅不帅，有没有钱，有几套房，几辆车，这些固然重要，但更重要的是两个人内心的契合度，还有相处起来的舒适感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优点，也有缺点，没有十全十美的人。婚姻可不是一场交易，不是说你列出一堆条件，对方都满足了，就能幸福美满了。婚姻是两个人一起生活，一起努力，相互理解，相互包容，达成一种生活上的共识。要是你把一切都要求得过高，只盯着那些物质条件和不切实际的幻想，最后很可能就会像小美一样，一次次错过机会，甚至连真实的爱情摆在面前，你都看不见了。我在婚介所干了这么多年，见过各种各样的相亲故事，像小美这样的还真不是个例。很多人啊，都对自己未来的另一半有着过高的期望，却忽略了最重要的东西。比如说，有些人要求对方必须是公务员，觉得工作稳定，收入有保障，却不管两个人性格合不合得来。还有些人一定要找个会做饭的，因为自己不会做饭，就希望对方能承包所有家务，却不考虑对方的感受和付出。我就想起之前还有个姑娘，她要求男方必须是海归，有海外名校的学历，而且家里得是做生意的，资产得上千万。我给她介绍了好几个，不是学历不符合，就是家庭条件差点意思。好不容易有个各方面都还可以的，见面的时候，男方稍微有点紧张，说话有点结巴，他就直接否定了人家，说什么连话都说不利索，肯定没什么能力。其实啊，那小伙子就是因为太在乎这次相亲才会紧张，就这么一次见面，他就因为这么点小问题错过了一个可能合适的人。
还有个小伙子，他要求女方必须是教师，说教师工作稳定，假期又多，以后能照顾家庭。我给他介绍了个当老师的姑娘，两个人见面聊得也还行，可后来他又嫌弃人家姑娘不够时尚，说打扮得太朴素了。我就跟他说，人家老师平时工作忙，哪有那么多时间打扮啊？而且朴素点也挺好的，过日子踏实。可他就是不听，非要找个既时尚又当老师的，到现在还单着呢。再说说小美这个事儿，她对台湾生活的幻想，其实也反映出很多人在相亲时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不切实际。台湾的生活和其他地方一样，有好的一面，也有不好的一面。街头的咖啡馆虽然浪漫，但背后是人们辛苦工作，努力赚钱，才能享受那片刻的悠闲。他只看到了表面的美好，就把它当成了自己婚姻的全部追求，这是很不理智的。我觉得相亲就像一场旅程，我们不能只盯着终点的美好，而忽略了沿途的风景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要学会去了解对方，发现对方的闪光点，也要接受对方的不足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方式和价值观，只有找到那个能和你相互理解、相互支持的人，才能真正过上幸福的生活。比如说，有的夫妻虽然没有很多钱，房子也不大，但他们一起努力工作，一起做饭，一起看电视，日子过得平淡却很温馨。他们懂得珍惜彼此，在对方遇到困难的时候，相互鼓励，一起克服，这才是婚姻真正的样子。而不是像小美那样只想着享受，不考虑对方的付出。小美这次相亲失败后，我本来以为她会反思一下自己的要求，可没想到过了几天她又来找我了，还是坚持原来的那些条件，一点都不肯让步。我苦口婆心地劝她，跟她讲了很多道理，可她就是听不进去。她说她相信总会遇到那个能满足她所有要求的人，还说我不理解她对理想生活的追求。我看着她真的是又无奈又着急，我知道她这样下去只会在相亲的路上越走越艰难，可我也没办法，只能继续帮她留意合适的对象。虽然我心里清楚，按照她的要求找到合适的人太难了。又过了一段时间，我还真又给她找到了一个相亲对象，叫小李。小李是个做生意的，收入挺高，也有房有车，家庭条件不错，身高也有182，长得也挺精神。我想这次小美应该能满意了吧。见面那天，小美和小李聊得还不错，小美对小李的外在条件很满意。可聊着聊着，小美又开始问小李关于未来生活的规划，问他能不能带他去台湾，能不能让他过上那种自由自在的生活。小李说，他虽然事业做得还可以，但生意也有风险，不能保证能一直维持很高的收入，而且他对台湾也不是特别了解，不太确定能不能满足小美的要求。小美一听，脸色就变了，又开始像上次一样抱怨小李不能给他想要的生活。小李也很无奈，他说他觉得两个人在一起应该是相互扶持，共同努力，而不是一方单方面的满足另一方的所有要求。小美根本听不进去，最后这次相亲又以失败告终。经过这2次相亲，小美还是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问题，她还是觉得自己的要求很合理，只是还没遇到对的人。我真的很担心她，怕她一直这样下去，最后把自己的青春都耽误了。其实，在相亲过程中，很多人都会犯和小美一样的错误，他们总是把自己的理想生活寄托在另一半身上，希望对方能满足自己所有的需求，却忘了婚姻是2个人的事情，需要双方共同努力，共同付出。我就希望大家能从美这个故事里吸取教训，在相亲的时候多一些理性，少一些幻想，多看看对方的内在品质，比如善良、诚实、有责任心这些。外在条件固然重要，但它绝对不是婚姻的全部。只有找到那个能和你一起面对生活的风风雨雨，一起创造美好生活的人，才是最重要的。好了，今天丽姐的相亲故事就讲到这里啦。大家要是觉得这个故事对你们有启发，或者你们也有自己的相亲故事，欢迎来和丽姐分享。要是你们在婚恋方面有什么困扰，也随时来找丽姐聊聊，咱们一起想办法做个理性的婚恋决定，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